这房间他妈隐身的。可以经常取得棒棒糖谢谢老板。他应该放假了，他今天要去新娘家里吃席。皮肤会红手指哦，对啊，就是强化攻击啊，你平 A 一下很痛的。来，待会给你看一下我的伤害啊，主要就是为了加前期的伤害。看见没有？A 他 A 他 A 他他没，我 A 不过吗？完了，尬住！欢迎开开开什么玩笑？欢迎开开姐。他有个骸骨，他没骸骨的话伤害会更高一点。他带双技能正常打不过。看到了。怎么就看到了？这波射手跟着我来，绝对能打过的。谢谢开姐的灯牌，谢谢星星闪曲的加油呀，谢谢。你没技能了，你凭什么装？还打不过他。行，这射手不来，我还真打不过他。啊什么啊？想干嘛？我也这样死过，然后被 AD 骂一整把，你就骂他呀！你自己出门骂，还骂我？欢迎支付宝，支付宝到账100万。大家空的帮主播点点赞啊！点赞，咱们发福袋啊，这波我又该又死了，看能不能放一下，没 Q。还有大的那个人吗？我原来人气起来 ，Lucky 袋，再给你发一个，看看姐。我在路上。完了，抖逼不足，等我一下，我去冲一下。让我冲一下啊！谢谢开开姐的槟榔玫瑰，谢谢开开姐，冲好了！恭喜开开姐升到7级灯牌。这把还行，不是很难打，说实话，对面的人也不是很聪明。看他追不追？哎，来来来，我觉得得抽一下。按错了，我按错了，我按 E 按到大招去了。我想着大招帮那个瑞文打伤害的。欢迎林仔，感觉来了 ，AD 要开始骂了。我靠，这么准，还真开口说话了。空大空不空大，我说实话都一样。对面捏了个虚弱的，我不空大，他就直接把虚弱挂我身上，一样的。不用管他，没事。谢谢清新产曲的称心如意，谢谢柳先生小星星，还有露露大招，对，一样的，打不过的。欢迎念东，谢谢念东的入团卡。现在是国奥了吗？你想看视频直说啊，给你看。
想看视频，直说嘛。OK， 收，继续放歌，随时准备着。完了，没伤害啊，太肉了这个人。不，开不了这个人嘛。我没大主要是刚刚。哦，你没大是吧？怪不得我怎么感觉伤害不够。我刚杀完这个凯南。没事没事没事，小问题。他们对面不是很厉害，是不是？没控到，但我没控到，但是我技能打中了，所以还是一样的。主要是我们伤害不够，不然第一时间秒人嘛，我们就可以撤了。控不控到我那个 Q 技能没也就那点伤害的一样的，不管他了。完了，被我抢了，我直接放了。海盗，我是真倒霉，你可真能讲了。他怎么好意思说出来的？不行，没蓝了。他交了个大老鼠。那几排在三排，没事，不用管他。这些女警现在都第一件出那个什么鬼装备，叫什么？纳蛇，纳神之牙。哎呀，这话。在几排？在三排。不，你这么爱抽烟，你这抽烟去就好了呀。这么爱抽烟啊？那抽个烟我人没了，那你干嘛呢？为什么要慢人家一步呢？搁这唧唧歪歪叫啥呢？有你啥事儿？哎，没大没大。还好意思说，哎，我抽了个烟，你人没了。你。没亮这把，这把为什么会没呀？你送了七个人头，我死了四次，谁在送啊？啊，不要睁眼说瞎话行不行？更别说你一个射手经济比我一个辅助经济还低了，我都没说你，你搁这唧唧歪歪的，干啥呀？真的是。玩的菜吗？你就闭嘴，默默玩你自己的，能赢不能赢跟你也没什么关系，说实话。是吧，就靠队友了，你就躺着就会完事了。
根本跟他没什么关系的，他非得在那一直叫。有啥好叫的呢？你死了不照样打过了吗？有时候碰到这种队友啊，我是肯定不会惯他的。我出了这件装备的话呀，我可以补破盾，我直接补破盾吧，我那件装备不出了。有点伤害好了，不出那个世代水银世代就还行，出了那个就不好搞他了。他经济不高，就盯着老鼠，我觉得就还好。老鼠死了，他们没啥输出的。我操！别扛不住我操！没事，把兵线断一下。那个野区给了，受不了了，这不。还有个王冕，得破一下王冕。中路能有人吗？他交闪了。就打了，嗯，找到我就闪现过去给他杀了，我杀了，动作也不是很大。如果是老鼠的话，我就闪现过去给他杀了。露露的话，哎呀，我在等对棒。老鼠来了，带个罩子，你挺还不如那个大招去。啊，我也得做军师。我抢了一下吧，海南还有个招子，没事，我来抢。守家吧，袋子好好中，又中了。先做个这个。你说好好中，那肯定是连中两个。这件装备对我来说太恶心了，还有个面纱，不然的话都没这么恶心。我不知道是谁教他的涂装。出个那神之牙，然后再出一个打罩子过来。
哎呀，还留不住他，我靠，好恶心啊！女警又死把大了。叫了。女警上去吃伤害，我觉得是可以的。那去吃技能就行。啊，这件装备没什么好做的，说真的。他是不是刚没出水银？现在出了的话就不太好弄了。哇，闪现还交了，这不？出来水银了。哎，先找他位置吧，帮我破盾。我中路不敢站了都。现在让女警给吃他伤害就好。好，哎，他叫完大了，这波我感觉可以开团了，下一波，等打野过来吧。还在中路，还在中路压。我想跟万豪的位置，能看我吗？能看我吗？要交水银了，哎，这不可以。死了死了，看一下建模，看一下建模，看一下建模。打野也死，哎呦，打野也死，打野也死，撞墙了。OK，你中路，我去带线，我去带线。能一波吗？我感能觉一一波，波能一了呀，波，大能龙一一波波。了呀，但是这女不警想打打，这远古龙了。这女警打不死他，追来他不来呀，吗？好蠢啊！那别让那个建模回家就行了。我应该也行。你大招多少？哎，我有提波斯的，我有提波斯的，8秒8秒，等一下，等4秒，不用不用不用等了，不用不等了，着我急。控到了，我控到了。来来来，我放大了，我放大了。OK。那你这种人啊，下次就闭麦，知道吗？出去一看输出，我就不信他输出能有1万多。我这英雄感觉只有顺风局他们隐身的。看看你爹拿的 MVP 懂吗？啊，搁这叫，居然还有1万多，啊，好恶心！我举报一下。哼哼，那玩的菜就算了，还喜欢乱叫。